这是一段难忘的日子。那年初夏，我和作曲家努尔到天山南北去招收歌舞团学员。意想不到，广阔天地托起了这么一个姑娘。真累啊，爬不上来了吧？花环属于我的了，你们看我像不像冠军？你长得真美，亲爱的，可惜脸太黑，嘴太大了。哎，别笑话他了，快跳个舞吧。哎，对了，跳。刚才洗澡太累了，是得歇一会儿了。跳啊，好吧。他跳得真好，是从电影里学的，学得多像。姑娘们，好运气来了！哎，停一停！哎呦！啊！你不想活了？对不起，小伙子，我们想搭你的车。不行，你也是个姑娘，你真了不起。等一等，我们来，等一等。真是个冒失鬼。快走啊！快！刚才没认出你，是个姑娘。得了，闪开！车又不是接你们的。
只好乘自己的11路车了。咱们走吧，走吧。那么多空位置，足够我们坐的。怪事，有空位置不让坐。还是弹簧座位，多舒服啊！可不。今天运气不好。哎，听我说，姑娘们，要碰上个男司机，肯定会照顾。哎，跟他们聊聊吧。有必要吗？乌里亚，停车。哎，车停下来了，我们感动了真主。姑娘们，快上车吧！好了，快走了，快走了。怎么样？真舒服。马伊拉，马伊拉，干嘛叫我？你唱个歌吧。马伊拉，你唱个歌吧。快唱呀！我不唱，马伊拉，你快唱呀！这名字太多唱吧，快唱吧，快唱，快唱！马伊拉，你快马伊拉唱吧！唱啊！哎，别吵，快听。你叫马伊拉？多大了？到下雪就17了。你家住在哪儿啊？我告诉你，他家在城里，他的爸爸是我爸爸的好朋友。马伊拉可会唱歌呢。啊？夜莺，夜莺，夜莺可太多了，不管会不会唱，都是夜莺。你不相信吗？要不是他爸爸反对，他早就是市文工团的演员了。那你没当上演员，都怪你父亲。不，我爸爸很爱我。这不能怪他。我爱唱唱歌、跳跳舞，只不过是玩玩的。姑娘们，你们是干什么的？我是林场工人，我是小学教师，我是售货员，我是会计，我也是林场工人，还有我住在山上养蜂。那你呢？我还没工作。他中学刚毕业，现在是跟他爸爸来我家做客的。挺起胸来。你家里还有什么人呢？有妈妈、哥哥、姐姐、弟弟和妹妹。你叫什么呀？我也叫马伊拉。都叫马伊拉。又是一个马伊拉。不过，我可不是夜莺。你的家在哪儿呢？在山顶上，飘着白云的地方。现在我能听听小夜莺唱歌吗？唱吧，唱吧，快唱一个，你爸爸听不到的。是，快唱啊，唱一个吧。哎，姑娘们，你们看，我们要去的地方到了。再见了，再见，阿姨，再见，再见，阿姨，谢谢阿姨，再见，再见，谢谢阿姨，再见，再见了，走了，走了，走了，再见。阿姨再见。一定再见，马伊拉。啊，这里风景秀丽。乌利亚，休息会儿吧。好嘞。阿米达同志，来洗洗脸。哎呦，这水好凉。是他唱的，努尔。
听见没有？一定是那个马伊拉唱的。啊，这声音确实很美。不过你怎么能断定是那个马伊拉呢？是他，我敢肯定是他唱的。你怎么了？就因为他也叫马伊拉吗？山那么高，离得又那么远，你能看得清？这姑娘，我看她身上有一种特殊的魅力，我们应该找到她，让她来参加考试。喂，兄弟，山那边是哪儿啊？你说什么？你们的话我一点都听不清。这条路通哪儿啊？能不能到旅游宾馆？朋友们，你们是不是迷路了？听着，我告诉你们，这条小山路通旅游宾馆和林场。如果你们要去那儿，就跟着我走好了。那个小伙子，别去打扰他，他等的情人就快要来了。姑娘，走吧。谢谢你，小同志。别客气，谢谢。哎，小同志，请叫我名字，我名字叫伊明尼亚子，是这儿林场的工人，还是业余演员。我叫乌利亚，今天多亏你带路，伊米尼亚子，谢谢小同志。我冒昧的请问你，你是哪年生的？我冒昧的回答，62年5月。那还是的，我比你大2个月呢。哈哈，好吧，大同志一名。明天是星期天，能给我们带路吗？这一带我是第一次来。当然可以。哎，你们准是歌舞团的吧？何以见得？有你这样的司机吗？什么意思？我是说，司机都这么漂亮。你也挺不错的嘛。别讽刺我了。你真不知好歹。请问，你真认为我形象不错？谁不说我的眼睛尖？那么你看我，你肌肉放松。好，转一圈。别龇牙咧嘴的。等等，你真像《哑女》里的男主角拉九。是吗？对对对，太像了。那我可太走运了，我早就从镜子里发现我就像拉九，可别人。不过你是第一个发现的，快来，快来呀！棒棒棒棒棒，过来过来！棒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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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棒！停！你的鼻梁，还有左眼角，可有那么点儿不争气。也许是吧，这叫我有啥办法？爹娘生的嘛。不过，我的这些缺陷，别人并没发现。总的来说不错。你看我能当正式演员吗？可以考虑考虑。太好了，在这儿开个联欢会，当然可以，不过得有个条件，你们2位艺术家也得表演个节目啊。到时候大伙儿都会来的。哎，移民，哎，今天晚上在湖滨凉亭那儿和这2位乌鲁木齐歌舞团的艺术家联欢啊！你们业余宣传队得好好准备准备，表演几个节目啊！哎，回来啊！别忘了通知广播站啊！一定照办。你身体不好，就坐了1天车。晚会嘛，明天开好了。恐怕他明天要飞。谁？那个会唱歌的马伊拉。走啊！
都12年了，每次化妆他都这样，真叫人心碎。哎，对不起，努尔同志，我的感情太脆弱了。我相信总会找到的。这次你不该来招生，乌普尔团长早就劝过你了，你应该到南疆哈什一带去找女儿。又招生又体验生活，怎么能不来呢？现在的歌舞节目缺少新鲜血液，没有生气。我很想在国庆演出中推年轻演员上台，走吧。如果你认为我的想法没错，希望你能支持我。今天这个马伊拉就很有特点，说不定是个很有发展前途的艺术人才。哼，一个调皮的小丫头。原来他是个舞蹈家。哎，你跳舞的样子还有点像他呢。你别瞎说了，我算什么？其实，你爸爸要让你跳舞，你准比他还跳得好。你又胡说了，真是。马伊拉，走。我自己也不明白为什么见到这位姑娘会这样兴奋。难道真的是因为她也叫马伊拉？马伊拉，我的小马伊拉，马伊拉，快！哎，长大了你也穿着鞋，跟妈妈一样跳舞。哎，快把鞋穿上。来，给你照相，过来，站在草地上。好，妈妈。医生同志，请把这花交给跳舞的阿姨。啊，你们找她呀？她没在休息，里边正在考试，快进去看看吧。咱们进去看看吧。还是你一个人去吧？不，我看你也进去表演一个，啊？不，我不会。他会，他可想当演员了。不过他有个狠心的爸爸。谁在说我的坏话？啊？我们不是说你，你的心可是非常善良的。对。说谁也不行，世界上没有狠心的爸爸，你们知道吗？
走吧，马伊拉，咱们快上山去。你不是要给你妈采杨梅果吗？哎呀，山上的杨梅果个儿挺大的，又酸又甜，可真是太好吃了。我们就要这样的喜剧演员，马克苏丹、一鸣，你们被录取了。我代表林场祝贺你也祝贺你，祝贺你了，拉九。我可得感谢你的发现和推荐。哎，走吧。好了，给我们当义务向导怎么样？行，我保证你们不迷路。是谁送来的花儿？是几个姑娘送来的，送给你的。他们是谁呀？好像有一个叫马伊拉。马伊拉，快让她进来。我让她进来，可她不愿意。后来她父亲拉她上山了。方医生，有人找。啊，对不起。这么说，这个马伊拉她还没走，我们应该找到她。你被这姑娘迷住了，这么大的山区，你上哪儿去找她呀？阿米娜老师，我去替你们找。Köpkek tağlar yürek Farisi güzel yar tuğ aynen Farisi 我的马伊拉怎么还没回来？我的马伊拉也没回来。哎，马伊拉，马伊拉，马伊拉。马伊拉！马伊拉可找到你了。爸爸，瞧，多好的杨梅果！马伊拉，给你。你妈见了准高兴啊！车要开了，快下山吧。哦，走吧。就是这儿喊的吗？怎么没人？
主人，请出来。美丽，美丽，怎么了？啊，是贼！贼娃子，这下你可跑不了了！请开门，开门！我不是贼，请开门！住嘴！看我爸爸回来，不好好收拾你！我不是贼，我来找人，给狗逼进来的，请开门！你可骗不了我！我不骗你。你找谁？我找个姑娘，大概就是你。找我？你是不是叫马伊拉？哎，哎呀，可找到你了，马伊拉，请快开门，有好事在等着你呢，请你快开门，快点儿。走，走，快点，快点！是你，你跟我走啊！你放开我！快点，住手！啊！爸爸。哼，坏蛋！你想干什么？大叔，我不是坏蛋，求求你不要冤枉好人。没见过你这样的好人，先把他捆起来再说。啊！你看，山顶上有朱家，瞧。大叔，请你别使这么大劲儿。我是来找你女儿的。住口！哎呦，哎呦！我女儿根本不认识你。哎呦呦，轻点，大叔，轻点！哎呦！一鸣，疼死我了！马伊拉，快来帮我松松绑啊！好，你再嚷嚷，我叫狗咬你。美丽，咬它！哎，快去呀，快去！山里人都很好客啊，先在这儿坐一会儿吧。请进屋吧。好。迪曼厂长，你怎么了？快给我松绑！哦，原来你们都认识，真是误会，实在对不起。一鸣，你怎么跑到这儿来了？来找他，马伊拉呗。不是他。啊？是我就叫马伊拉。啊，这么说，那天是你在山上唱的歌？那天在山上唱歌的是城里的马伊拉。你就别客气了，我刚才还听到你唱呢。哒哒哒哒滴哒。哦，你们是要找我的朋友城里的马伊拉。我和我爸爸刚刚把他们送下山去了。是啊。驾！一鸣，小心别撞人。没事，我是1级毛驴车驾驶员。吁！我说，老同志，请让让。你干嘛？你为什么挡路？你没见我在这听音乐吗？你这老头还挺会赶时髦，骑着摩托车还欣赏什么音乐？我高兴，你管不着。请你把车开到边上去。我只会坐车，不会开。那这车是谁的？我内地的。内地？什么内地外地的？他就是我老婆弟媳妇的丈夫，你懂吗？哎呀呵，怎么这么复杂？驾！拜拜！哼，还拜拜呢！你神气个啥？当年我MIT比你还要神气。大哥，他们是谁？走，开摩托车超过他们。嘿，
这笑声怎么这么熟啊？哎，过路的同志，请您尝一尝啊，羊肉串儿。好香啊！你去吃吧，我到前面去看看。哎，请您吃吃。哎，来。哎，给您这个。喝吧。哎，过路的同志，请您坐下来。你好，看见唱歌的姑娘吗？穿黑连衣裙的。是啊，往巴萨那边去了。阿米娜老师，啊，一鸣，快去找一个会唱歌的姑娘，刚才还在这儿，可是一转眼就不见了。别急，躲进云层里的月亮还是要露面的。阿米娜老师，向你介绍本地民间舞蹈家、中学教师热兹万同志。哦，你好，你好，今天能认识你，我非常高兴。谢谢。我想，请你也来参加考试。不，我年龄大了，都30多了，我给你们介绍一些年轻人。太谢谢了。我早就听说你的舞蹈很精彩，请你也来吧。你想看我的舞蹈？我感到很荣幸。哦，一鸣干得怎么样了？请放心，大街小巷里全都贴满了。马伊拉，热兹万老师，一定要说服你爸爸，机会难得，这次可是乌鲁木齐歌舞团呐。你哪儿人，老师？南疆哈什人。记得土改那年，农会主席把我送到县里当演员，那时我才12岁。农会主席回去的时候，我还哭了一鼻子呢。哎，你家乡现在还有什么人没有？没有了。听说你还有个女儿。夜莺为别人呼唤春天，自己却缺少温暖。同志，我报名行不行啊？好，欢迎你们报考，请到文化局去办手续，过几天才考试。好，哎，报名的跟我来。快点！走吧。简直像群小麻雀，头都要炸了。这是好现象，年轻人都喜欢文艺嘛。只招10几个，我看去中学挑吧。那个马伊拉又在哪儿呢？你总不能为了他，天天出去找吧？这么大的一个城市。整整跑了1天，一点线索也没有。我还是挺有收获的。
在街上听到的那歌声，虽然有点稚气，但朝气勃勃，非常吸引人。我想要找到他，请他来参加考试。地上的小草到处都是，你能一颗颗去扶植它？小草，20年前你我不都是小草吗？现在轮到我们来育苗了。你不希望每棵幼苗都能开花结果吗？我和马伊拉这姑娘见面虽短暂，却发现她有一种特殊的魅力。要找不到她，我怎么也不会甘心的。黑丫头，进来。老师们，还有事吗？我给你个新任务，继续找那个马伊拉。好的，保证完成。我走了。等等，你千万记住，别再给捆起来喽。你放心吧，刚才我给青年们布置了，明天通知全城的马伊拉，一个不漏，统统来报名。太巧了，都是马伊拉，是不是？1、2、3、4，哎呦，这么多呀！很好，叫马伊拉的都站到前面来。哎，你们别害羞啊，统统上来啊！快上来！好了，你上来呀！哎，快上来！你们严肃点，笑什么？哎，你严肃点行不行？乱哄哄的，像什么话？我这是在工作。这样吧，不叫马伊拉的，你们统统先出去。啊？什么？下午再决定要不要你们报名。哎，算什么？你这什么意思啊？这算什么呢？就是嘛。什么意思？哼，今天我就是只找叫马伊拉的报名，真是。这太不像话了！怎么有此理？走，咱们今天不搞了，咱们下午不搞了，不搞了。下午。好，走，说吧。嗨，早知道我也叫马伊拉了。就是。真有意思。怎么？不叫马伊拉就不能考试？什么鬼叫马伊拉？这边，你呢？会什么？唱歌。这边，你呢？会跳舞。站那边，你呢？都会。好极了，请站中间。阿米娜老师，我遵照你们的嘱咐，把叫马伊拉的姑娘全找来了，有10几个呢，真不少。左边的是会唱歌的啊，这边是会跳舞的，噔，你站好，挺胸收腹。中间的全都是会唱会跳的。老师，你看哪位是你要的吗？一鸣，你把赶出去的青年马上给我请回来。哎，真是聪明人办傻事。这些来报名的人都是阿米娜同志最尊贵的客人。他这个人平时那么和蔼可亲，可发起脾气来实在吓人。你为什么当着他的面问他女儿？怎么，我又错了？阿米娜的身世你不知道吧？不知道。我告诉你，你要保密。走吧。阿米娜同志是我最佩服的女性。24岁就死了丈夫，为了事业，她带着1岁的女儿拼搏。几年以后，她终于成了一个著名的演员。她的舞蹈在全国深受欢迎。哎，努尔的妻子，她为什么不管小马伊拉？努尔没结过婚。她干嘛不结婚？嘘。瞧那儿。哎，你看，他们真像一对夫妻。你别瞎说了。实际上，大家都知道，努尔同志一直默默地爱着阿米娜同志。哎，这
真像书本上说的，爱情是首难编的歌。我的这首歌编起来会怎么样呢？别胡思乱想，你得好好学习，对得起我的发现跟推荐。是无情的假小子，尝尝吧。人们都说我是火爆性子，谁知道我心里这团火已经燃烧了10多年了。努尔江，我理解你，可是愈合心里的伤口需要时间。阿米娜，马伊拉带走了你的心，你需要她，我也需要她。相信总有一天，我们的马伊拉，她会跟我们生活在一起的。啊，进来。你要找谁？我的名字叫卡米里。是这样，我听说你们来这儿要招收演员，我非常高兴。是你要报考？不，当然不是我。我带来个人，进来，古扎里。我老婆子。不，是我爱人。我不骗你们，我的爱人从小就喜欢跳舞，她的舞姿歌喉都是非常优美的。你们先看看。进来。我的儿子也是来参加伴奏的。进去。这位是我的师傅。来吧，请吧。同志，对不起打扰了。我儿子在农村4年了，他就想当个演员。让他报名就是了。我们家孤儿寡母的，家里就这只小羊羔，请你们收下吧。你这干嘛？大娘，我们不收东西。告诉你儿子，我们欢迎他来这儿参加考试。这太谢谢了。听到了，走，上街，快！哎，妈妈，我去上学了。姐姐，早点回来。妈妈，我爱听这支歌，从小听到现在，哪怕听你唱1000遍万遍。
啊？怎么，又加进了女高音？这样唱不也挺好吗？真是个新发明。是啊，他们没有框框，过去看看吧。我把给孩子们做的围裙布送到裁缝那里去。太好了，这下我可以当阿姨了。小朋友们要听阿姨的话。好。小朋友们坐好了，看阿姨表演。演什么呢？演小铃铛好吗？小铃铛。سكينة قنقرة ترغي سمن أمرا تكتشفق يردقل سميلن كلار هروا تكتشفق يردقل سميلن كلار هروا تكتشكينا سواطان 在这儿，快走。这姑娘在哪见过？好像是劫车的小丫头马伊拉。我想法看看她的脸。好啊。傻瓜，就是他，躲进云里的月亮。真的。外面是调皮的孩子，小朋友，我们不理他，好吗？好。哪有那么巧？再仔细看看，可别弄错了。对对。别让阿米娜老师白高兴。我进去看看。好。你们在干什么？哎，快出来！看姑娘啊！你在说什么呀？大婶儿，别见怪，这不知道是谁的家，我们想认识里面跳舞的姑娘。这是我的家。她就是我女儿。哦，请进院吧，大门在前面。对对，进院。您请。老师，你看，这家主人来了。你好，外地来的客人，请进吧。马伊拉，开门。马伊拉，阿姨，原来是你。哎呀，真是太高兴了！哎呀，总算找到你了，马伊拉。是啊，马伊拉，你这小淘气，招呼也不打就下山了。你的阿姨这几天找你找得好苦啊。你们原来认识，老朋友了。请吧，请。请坐吧，请坐。快去。大姐，刚才的摇篮曲是谁唱的？让你们见笑了。阿姨，好听吗？那是我妈唱的。哎，怎么样？你喜欢这歌吗？喜欢极了。小时候要是妈妈不唱这支歌，那我就睁着眼睛不睡。这支歌好听极了，是吗？是啊，太好听了。请喝茶。大姐，你们这一家可真是歌舞之家呀！阿姨说的对，我爸爸也会唱歌，什么歌都会，还会弹各种各样的琴。马伊拉，快把小朋友领到屋里去，他们该睡觉了。好的，我的好妈妈。没什么，我们这儿的人会说话的时候就会唱歌，
会走路就会跳舞了。请吧，我家老头子回来了。欢迎欢迎，你好你好啊，我们见过面。对对，请。你好，这是我的兄弟啊，乌鲁木齐的客人，你们都认识啊？是啊是啊。请坐吧，请坐吧。大哥，我们突然闯到你家，太冒昧了，请原谅。别客气，请，请。阿米娜同志，你们招生考试要开始了吧？快了，我们希望能多发现一些艺术人才，请你们支持我们的工作。原来是这样，你们到处贴广告，原来是招演员的。到我家选演员。能唱会跳的人，我家里可没有。大爷，别哄我们了。你的女儿马伊拉，她的歌声像夜莺，她的舞姿像天鹅一样，你还以为我们没看见？你们哪儿看见的？刚才我们大家都看见了。大哥，你的女儿马伊拉是个难得的艺术人才呀，请你允许她跟我们一起走吧。你们死了这条心吧。我女儿不去当演员，我也不让她去当演员。爸爸，是你亲自教我唱歌，你还请老师来教我跳舞，你还常对我说我能成为真正的演员。可今天为什么不让我当演员？你就答应了吧，好爸爸。你们不让我安稳，我不欢迎你们。乌普尔团长，听清了吗？就这样。好，你们得抓紧时间，7月底一定回来。这次国庆演出要求很高。放心吧，考试明天开始。好啊，要注意发现特殊人才。我们发现个姑娘，她的名字叫马伊拉，就是她的家长不同意她当演员。我来。团长，这姑娘有个对文艺工作有偏见的父亲。啊，事情能不能成功，就看你们的努力了。阿米娜同志，你刚才提到马伊拉，啊不，我是说你的马伊拉有没有线索？没有。没有。不要难过，我们还要到哈市一带继续查找，我相信会有消息的。有了消息，马上就告诉你。啊，谢谢你。
的好爸爸，你不要这样难过。饭都凉了，快吃吧，爸爸。我再也不想当演员了，再也不想了。爸爸明白呀，我的马伊拉只有在唱歌跳舞的时候，才显得那么高兴，那么漂亮。你当演员会成功的，会是个出色的演员，但是爸爸不能让你去当演员。孩子，原谅我吧。这首摇篮曲总是牵着我的思绪，我无法摆脱对可怜女儿的思念。小声点儿，我的马伊拉睡了。你少啰嗦！我马上就来。快点儿，出来！快点儿，你快点儿啊！你看，这么多考官。开始吧。热泽万同志，请吧。请吧。请问你的职业？我是中学教师。年龄？33岁。请自选一段舞蹈吧，热泽万同志。那好。我跳的这段是根据维吾尔族古典乐曲《十二木卡姆》改编的舞蹈。泰斯，请提意见。允许我准备一下，请吧。他是我们这儿的民间舞蹈家。快看，要跳了！哎。
娜老师，那个不会唱歌的马伊拉来了。他在看我们呢。他说他会跳一个舞，是塔塔尔族的民间舞。那好，让他也参加考试吧。我安排了。那个会唱歌的马伊拉，到现在还没有来，怎么办？以后再说吧。我再想想办法。那姑娘，我看就算了。你看，今天来报考的不都比她强吗？你怎么进来的？请原谅，我这是第一次飞檐走壁。你过来，我有话对你说。你过来，快过来呀！我真的有话对你说。去考试吧。考试？不，我不想考了，不想当演员了。你怎么变卦了？你可真没出息，我都替你可惜呀。你干嘛不说话呀？你可别糊涂啊，这可是决定你一生命运和前途的考试啊！惹子万老师都去了。真的？我骗你是小狗？我敢肯定，现在这个时刻，在这个城里，只有你这么个傻丫头，还在家里勾什么花？姑娘们都去了。那当然，快去，要不然，阿米娜老师有多遗憾呢？阿米娜老师？对，是她派我来的。有人说话。你在跟谁说话？没有啊。好像有笑声。啊，我也听到了，好像是隔壁传来的。爸爸。啊。爸爸，你就让我出去玩玩吧。等乌鲁木齐的人走了，你上哪儿都行。哎，一鸣，你快点儿！你赶走的2个大演员，那可是人家请都请不来的客人。你变得爱唠叨了。也不知道为什么，我见了阿米娜这个大演员，总想起你讲过的那个从你们家乡出去的阿夏姆。当年小阿依夏姆也是这么聪明，能歌善舞。那年送他去当演员，他还剃着个光头呢。哦，真的吗？哪知道后来真成了个大演员。要是现在来招生的就是他，那我们该多高兴，早把女儿还给他了。要是这次来的真的是他，我们请他在家里住，我还要亲手给他做抓饭。那我一定要宰一只肥羊，好好招待他。那可太好了。你这老婆子，人都死了10几年，还瞎想什么？嗯？
这能行吗？下一个考生热西提，该你了，去吧。我吗？别急，去吧，去吧。啊，你就是热西提，请到前面来。你报考什么？你要不要化妆？不用。我是考声乐。那太好了，请你唱一段你自己最喜欢的歌，你大胆唱吧。我来唱歌剧《艾利普与塞内姆》中的唱段。好。艾麦提江，我把这个送给小外甥吃。啊。你，大叔，你听我说，本来就是你不对嘛。别打，你听我说，别打。今天的事全怪你，你大老头子，倔老头。哎。这儿啊，哦，正在考试呢。糟了，你爸爸来了啊！这可怎么办呢？哎呀！来，任子万老师，他爸爸真的来了。哎，真是，这怎么行啊？没事，穿吧。呵，好，我塞内姆，准备上吧。我不叫你不要下来，来个即兴表演。上吧。你不要紧张，认真表演，你会成功的，相信我。上吧，马伊拉，上吧。好，好，我上那边去。唱得太好了，我祝贺你，谢谢。请配合一下。好。怎么回事？名单上没事，不知道。唱的真不错。你认识他吗？他是谁？我从来没见过他。从来没见过。你也不认识他？是啊。大叔，你也来了。
你坐这儿，你请坐，请坐，请坐呀，唱的可真好。这个姑娘才是我们要找的。怎么没报名呢？大概是从外地赶来的。那姑娘是谁？你这替身怎么搞？这老头太狡猾了，他来了。瞧，我要去找女儿，你替我祝贺那个扮演塞奈姆的姑娘，告诉阿米娜同志，她才是个天才，你们应该录取她。好，骗走我女儿那小子，明儿跟他算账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！怎么？是他？是他，马伊拉。太好了，他是真正的人才，应该录取他。祝贺你了，马伊拉！太好了，太好了！马伊拉，祝贺你了！好，马伊拉，太好了！我实在是为你高兴啊！是好，马伊拉，跟我回去。爸爸。哎。大哥，你的女儿确实是一个难得的艺术人才。要是不招收她，作为一个艺术家，是不能平静的。去看看妹妹。姐姐，你就说服大哥，让我的侄女去吧。我话说到底，不让女儿当演员。好吧，大哥，你再考虑考虑。我们就要离开这儿了，这次先不把马伊拉带走，等你想通了，再把她交给我们也行。在我们离开这座城市的那一天，艾麦提老人把女儿远远地转移了。呀。
走。姑妈家怎么这么远呢？快到了，别急，前面就是哈萨克大草原了。真的？哎。我的百灵鸟，答应嫁给我吧。真有意思。他们在干什么？你不懂，在谈情说爱呢。你是外地来的，没来过草原。小马伊拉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爸爸带我来的。大哥，你好。哎，你终于想通了，谢谢你。我代表我们团还有文艺舞台，感谢你的支持。你闪开，我是路过这儿。嘿。马伊拉，你听我说，2条路，要么跟我回家去，要么一刀两断。你死你活都别来找我了。哎，都给我闪开！这是干什么呀你？哎呦，走了。阿米娜同志，真的录取我了。是的。再见了。小时候，要是妈妈不唱这支歌，那我就睁着眼睛不睡。2条路，要么你跟我回家去，要么一刀两断。你死你活都别来找我了。怎么了？你还没睡？请你不要反对，我想明天一早就把马伊拉送回去。为什么？叔叔阿姨，叔叔阿姨，你们把我带走吧，我不回去了。我从小就想当歌舞演员，多少次做梦在舞台上跳舞，不是录取我了吗？我好容易才找到你们，为什么要送我回去呢？我不回去，把我带走吧，我一定要当演员。听话，马伊拉，这次先回去，你的理想一定会实现的。你爸爸是带着伤疼走的，必须做通他的工作。我的女儿回来了。姐姐，马伊拉，妈妈。哎呀，你再也不走了吧？是阿米娜阿姨叫我回来的。哎，真主啊，阿米娜同志看着就善良。请问你同志，那位阿米娜同志是不是
你们的领导啊。阿米娜是一位老演员。他是哪人？南疆哈什人。他今年多大？41岁了。他还有别的名字吗？他原来叫艾夏姆，不过现在没有人知道这名字了。对不起，我有点不舒服。爸爸，你怎么了？52年，我送小阿姨项目去县里，她才12岁。我走的时候，她还哭了一鼻子。后来我离开了哈什，到了阿尔泰，现在又住在你的老家。30年一直没见到她。那次你去乌鲁木齐也没见到她。哎呀，妈妈！别哭。放开我！放开我！你妈妈在哪儿？人家都说昨天从这儿拉走了，我要把这鞋送给我妈妈。你妈妈是谁？我妈妈是演员阿米娜，还叫阿姨夏姆。伯伯，带我去找妈妈好吗？我们不找妈妈了，带你回家去。怎么发烧？可怜的孩子，就这样在我们家里生活下来了。可以肯定了，这个阿米娜就是马伊拉的生母阿伊夏姆，她没死还活着。那么我们得赶紧把这事儿告诉努尔同志。哎，不能让努尔知道了，是我们抚养了马伊拉。阿米娜她能把孩子从我们身边带走吗？马伊拉还能当演员吗？是啊，这倒也是。你这老婆子哭什么？应该高兴嘛。明天一早高高兴兴的帮我把女儿马伊拉交给努尔同志，说我同意了。女儿那里我去说。舞蹈鞋，哎呀，真好看呢！我好像在梦里见过它。这双舞鞋你带着，记住爸爸的话，把它放在皮箱里，不要给人看。在你真正成为演员、上台演出的时候，再穿上它。好的，爸爸。马伊拉，阿米娜阿姨。
爸叫我听你的话，从明天起你就开始参加基本功训练。太好了。亲爱的爸爸妈妈，告诉你们一个喜讯：大型舞剧《明月》主要角色母女俩，领导决定由阿米娜老师和我来扮演。现在阿米娜老师就像母亲一样，每天帮助我进入角色，我感到非常幸福。爸爸，我盼望着在穿上你送给我的那双舞鞋，第一次正式演出的时候，台下坐着你们，我最亲爱的爸爸和妈妈。又想家了，是不是？哎，舞鞋，好漂亮的舞鞋！哎，快起来吧，给我，我来试试，给我试试嘛！呀，这双鞋真好看，我穿上试试。快给我夹脚，只有你自己合适。还给我，把脚后跟削掉一块嘛！把鞋还给我吧，不还！哎呀，真是，合适吗？行了行了，又不是没收你的舞鞋，有什么了不起的？我爸爸不让给人看。我说，姑娘们，你们吵什么？为什么不睡觉？马伊拉的这双舞蹈鞋非常好看，我们都想试一试，她不让穿，我们就嚷嚷开了。是你的，是我的。
那么，谁给你的？是我爸爸送给我的，他不让别人看，要等到我正式演出的时候才能穿。老师，这不能怪马伊拉，我们不该抢她的鞋，还这么大声嚷嚷。对，你们要遵守纪律，赶快睡觉吧，明天还得参加排练呢。你，努尔，不，我们盼望的那一天就要到了。在我记忆里，我母亲也是跳舞的。虽然没人跟我说过这些事，可我好像做梦一样。总是朦朦胧胧地记得，我母亲要是还活着，一定像阿米娜老师，你说对吗？是的，一定会像她那样。你知道她？啊，不。那么，你现在的爸爸妈妈？他们爱我胜过亲生女儿，我也很爱他们。我亲生父母的事，我想他们是知道的，可我不愿意他们说，当然他们也不说。死去的父母，我只有记在心里。现在，我不也挺好吗？为了不影响排练，我抑制住感情的巨大冲动，决定暂时不让他知道这件事。他们都不错，都很认真。乌贝尔团长说，区文化厅同意请我们招生的各地文艺团体派代表来观摩我们的演出。这太好了，真让人高兴。放心吧，他很突出，一定会成功的。还有，团长他特别邀请艾麦蒂同志也来观摩。真的吗？嗯。这么说，很快就可以见到他了。庆祝国庆演出大型舞剧《明月》。马伊拉，该你上场了，快点！别磨蹭了！哎呀，够漂亮了，快！
她是马伊拉吗？是的。啊，快看，马伊拉！太好了。阿米娜同志，该你上了。哎，到后台去吧。好的。你怎么来了？你看，哎呦，大哥，哎，你好，你好，大嫂，你好。你能带我们见见马伊拉吗？特殊情况，带他们去吧。好，跟我来。好，走。哦，嘘，小声点。哎，你们这是干什么啊？哎，对不起，找马伊拉，找他有点小事儿。哎，舅妈，你们好。马伊拉，我们就走，不影响你工作。那，你爸爸的信让我亲手交给你。我们走了啊，走了，待会儿见。阿米娜同志，你还活着。马伊拉是你女儿，她活下来了。过去我反对她当演员，是怕她也走你的路。如今美好的春天，收下你女儿马伊拉吧，爱香。愿她成为像你一样的舞蹈家，这是我最大的快乐。